Hello， 大家好，我是王子涵。然后今天看到群里的小伙伴已经提了2021款的新轩逸啊，我现在是买的这个是2020款的，是去年上市的，去年7月份上市的。然后今年的话是2021款的轩逸啊，主要的一个外观是没有变化的，主要一个变化的话是一个动力。是一个扭矩跟一个马力的一个变化啊，扭矩降低了10个扭矩，然后呢，马力呢是少了4匹，可能动力你少了这个4匹的动力呢，这个也没有太大的感觉，本来这个动力已经够弱了，你再低那么点儿，应该是大差不差，使不太出来。然后呢，唯一有一个可以升级的一个地方啊，就是说一个升级的一个亮点啊，就是它的一个空调的一个由这个手动的空调改成了一个自动的空调，带着一个分区的一个功能啊。这个夏天现在已经过去了，整个夏天我对这台车是一个 A 级车啊，落地呢也在14万，竟然用了一个手动的空调，这个减配减到什么了？然后国产的6、7万的车它都带着自动空调，简直是有点可笑啊！整个夏天呢，我如果是没有自动空调，没法设定温度，对这个风量、温度的控制，直接就没法控制，就完全通过这个感觉来控制。不是风大了就是风小了，你得用手不停的调节。如果是有那个自动的呢，它会根据你设定的温度来控制这个风量跟这个车内的一个温度有一个调节吧。所以说这个手动的空调真的是太烂了，我就怀疑了为什么它不弄上一个自动空调，毕竟这个价位也不能说是贵吧，反正是这个减配减的太严重了。其他的亮点也没有什么亮点吧。本来以为它会加装这个定速巡航，但定速巡航也没有。远程启动好像是有一个带高一级的车型有一个远程启动，好像是这个意义也不大，也没有太多的实际的一个意义吧。对于这个车呢，这个价位呢，家庭用就是为了省油，可能是降低了扭矩，降低了马力。虽然这个加速可能是会平缓很多，但是这个油耗就会降下来。因为买这个车没有人去关注动力的，就是能省多少油就放多少油，应该是都是这个心理来去买这个车的啊。好了，这个视频到这儿吧。关注我的小伙伴可以私信问我这个感受什么的，我给大家一一回复。好了，这个视频到这儿，拜拜。